看看，就是这个地方。潘总，你带我来这儿是什么意思啊？浩强，你觉得这个地方怎么样？这个地方地理位置偏僻，交通也不便利，我没觉得是块风水宝地啊。你观察得挺仔细啊。你说的似乎有些道理，可我并不这么认为。为什么？画龙点睛的故事，我相信你肯定听说过。这片荒凉之地，就如同一条没有眼睛的龙，它上不了天。如果我们给它画上眼睛，我相信用不了多久，它必定能翱翔9天。给它画上眼睛？你的意思是这块地将来会有大动作？这可是内部消息，我敢保证准确无误。不过你要千万保密。不久的将来，这里要修建一条地铁线，而且就在这儿附近，将有一个地铁站。在这儿修地铁站，这么偏的地方？话可不能这么说。像深圳以前它就是一个小渔村，现在已经变成繁华的大都市。这个变化，当初又有多少人能想到呢？浩强啊，现在地铁呀修到哪儿，哪儿就是风水宝地。我们做地产的必须要有独特的前瞻眼光。你说的确实有道理。目前呢，这片地虽然荒凉，但是离市区很近。将来地铁一旦开通，建一个地铁站，这片荒凉之地就蕴藏着无限的财富。它将来肯定是寸土寸金。这个意思你明白吧？你的意思是，你想买下这块地？聪明之人一点就透。目前这块地皮呢，马上就要开始竞标了。真的？唉，可惜啊，我的胃口虽然大，无奈胃却很小。凭我的实力想要拿下这块地皮，不可能。所以我今天带你过来，就是想知道你有没有兴趣跟我大干一场。潘总，你说要开通地铁站的消息，可靠吗？话说到这份上了，我也就不瞒你了。我有个亲戚在规划局当领导，是他亲口告诉我的，并且他还说亲眼看到了相关文件。真的？那当然。怎么样，感兴趣吗？如果这块地真的标起来的话，我估计得10来个亿吧。应该是17、18个亿，比我预想的稍微高了一点点。浩强，那块地现在虽然荒凉，可是一旦开通地铁，马上就会变成风水宝地，价值连城啊！这事儿等我回去仔细考虑考虑。可以，毕竟这不是个小项目。不过什么？虽然我们有顺风耳，可是别人也不见得没有千里眼。如果迟一步，这块蛋糕被别人一口吞下，到时候恐怕连个渣儿都捡不到。行与不行，我尽快给你答复。来，这么说，沈浩强心动了。贪婪是人的共性，就是换成我，他也会心动的。可是心动未必行动。沈浩强刚刚接棒，虽然急功近利，但他还不糊涂，所以我们得给他吃颗定心丸才行。你就放心吧，江总，段局长那边我已经按照您的吩咐都打点好了，而且段局长说了，一定会把消息透露给宋文平。沈浩强不相信你，但他相信宋文平。这件事从宋文平的嘴里说出去，沈浩强不会有半点的怀疑。少帅，我最敬佩您的就是这一点，您办事这个漂亮，跟下棋似的，天衣无缝，一步一步都设计好了。这次沈浩强必定会困死在您给他设的棋局之中。哎，马经理，凭你对邦利的了解，他们能拿出这么多钱吗？我还真做功课了。目前的邦利公司可以，但也就这么多了，剩不下什么了。
这次搞这么大动作，如果还不能把沈浩强炸得一干二净，让他永不翻身，我岂不是白玩了？老强，事情有点不妙。华东公司也不知道从哪里得到的消息，也要竞争这块土地。没想到这块不起眼的地皮，现在倒成了抢手货。浩强，这块土地马上就要竞拍了，你得尽快做出决定。你到底想不想得到这块土地？不好意思，接个电话。喂，玲玲，怎么样？浩强，消息应该是真的。是文平亲口跟你说的？没错，他说是无意中从段副局长那儿听到的。太好了，这样，你马上回公司，让策划部做一份表述，20天后我们标那块地。好。行，我还有事儿，先这样。浩强，是弟妹的查岗电话吧？白总，我决定了，我参与这次土地竞标。好，有魄力。为了预祝你竞标成功，也为了我们以后能合作成功，来，干杯！建新啊，这次土地竞标，虽说是对沈浩强设的圈套，但你千万不可掉以轻心。他要是知难而退，这块土地千万别砸到咱们手上。放心吧，爸。沈浩强这次志在必得，再加上有潘维在旁边吹耳边风，您说的这种情况根本不会发生。凡事都有意外。总之你要记住，贪多搅不烂，要适可而止。如果沈浩强出资达到20亿，你千万不能跟进，知道吗？放心吧，爸，我会把握分寸的。邦利集团这次把所有的资金都用在这块烂地上，我看沈浩强以后还拿什么跟我们斗？你好。怎么这么多家公司参加竞标？戴总，这更加证明我说的消息是真的。今天这块地，我志在必得。好，我支持你，一定能成功。你好，我想问一下沈浩强在吗？不好意思，我们董事长坐车已经出去了，请问您找他有事吗？那沈浩胜在吗？沈经理在。那你帮我找他一下。我帮你打个电话，让他下来。好，谢谢啊。喂，沈经理，下面有位女士说有急事找您，请问您怎么称呼？你跟他说我是大客户，有急事找他，让他赶快下来。沈经理，他说是个大客户，有急事找您，要不您先下来一趟。哦，我马上下来。绿谷国泰出价13亿4千万。好，金汇集团出价13亿6千万。13亿6千万，还有没有更高的？13亿6千万。湖海集团出价13亿8千万。13亿8千万，有没有更高的？现场
13亿8千万。好，国泰集团。什么是你啊？什么事儿？浩胜，你哥是不是去竞标土地了？江琪告诉你的吧？浩胜，这是个骗局，让你哥千万不要上当受骗，赶紧联系你哥啊！我看是江琪让你来骗我们的吧？为了那块土地，可真是不择手段，拿你出来当枪使啊！卑鄙！浩胜，我说的都是实话，真的是为了你们好。这次土地竞标里面有鬼，千万不要上当受骗。我要是信你的话，那才叫有鬼呢！你赶紧走吧。浩胜，这地铁站的消息是假的，是江琪父子为了搞垮邦利集团特地放出的假消息。你相信我说的都是实话，我可以发誓。你有证据吗？好，我告诉你，但是你不要告诉江琪，是我说的。好，金汇集团出价17亿2千万，17亿2千万，金汇集团有没有更高的？现场，17亿2千万，金汇集团有没有？现场有没有？17亿2千万，17亿2千万，第一次。好，绿谷国泰17亿4千万，17亿4千万，现场有没有更高的？有没有？湖海集团17亿6千万，17亿6千万，现场有没有更高的？17亿6千万，18亿，18亿，18亿，华龙公司出价18亿，现场有没有更高的？18亿，差不多了，举牌吧。郝强，现在已经超出我们的预算太多了，你不觉得今天现场的气氛有点奇怪吗？戴总，这很正常，华龙公司肯定也得到了内幕消息，才敢出这么高的价格。目前我们一定要给他抢过来。华龙公司出价18亿，有没有更高的？有没有？现场，18亿，第一次。邦利集团18亿2千万，邦利集团18亿2千万，现场有没有更高的？18亿2千万，18亿2千万，第一次，18亿2千万，第二次，19亿，19亿，华龙公司19亿，现场有没有更高的？有没有更高的价？华龙集团19亿。郝强。看来华龙公司这次志在必得，这足以证明这块地的价值所在。郝强，现在这块地的底价已经高出原价1倍了。如果一旦拍到这块地，那就不是等价交换的价值了。还要继续竞拍吗？继续。19亿2千万，邦利集团19亿2千万，19亿2千万，邦利集团，现场有没有更高的？19亿2千万，19亿2千万，第一次，19亿2千万，第二次，19亿6千万，19亿6千万，华龙公司19亿6千万，19亿6千万，有没有更高的？现场各位有没有更高的？19亿6千万。郝强，你真的要冷静一下了。我觉得这是一个圈套，这块地的价格不可能飙升到这么高。戴总，你不想让公司有更好的发展吗？我们不能让华东集团把邦利集团踩在脚下。20亿，20亿，邦利集团20亿，现场有没有更高的？20亿，邦利集团，现场有没有出价更高的？20亿，第一次，20亿，第二次
恭喜你啊，舅舅，咱们终于拿下了这块地。走吧。我告诉你，但是你不要告诉江启远，是我说的。姓潘的，你这个王八蛋，你为什么要害我哥？为什么要害邦利集团？放手，放手！怎么回事？哥，建地铁站的消息是假的。什么？我刚刚接到消息说，这一切都是江氏父子给你设的圈套，而这姓潘的就是他们的同谋。浩强，我看你弟弟一定是听信什么谣言了，这件事情你一定要搞清楚，因为这块土地很多人都在虎视眈眈，你千万不要中了别人的算计。我等你消息，我先走了啊。姓潘，你不能走。老师，姓潘的，你不能走。姓潘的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别再说，到底是怎么回事情？我现在一头雾水。华生，来龙去脉跟我说一下。事情是这样的，你离开公司之后，方江就给你打电话，可联系不上你，他就挺着个大肚子到公司来找我。他告诉我说，他是亲耳听见江氏父子他们2个人想要借土地竞拍这件事情，编造地铁站的假消息，想要给你设下圈套，击垮邦利公司。确实有方向的未接电话，可当时我在竞拍，没接。当时他跟我说的时候，我也不相信，我以为是江琪想要跟你抢这块土地，拿它当枪使的。可是，郝胜，江琪父子是什么样的人，你到现在还不清楚吗？我就是因为江琪父子什么事儿都干得出来，所以说我才不相信你的话。你赶紧走啊，要不然我找人给你轰走。郝胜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江琪恨你哥，所以就拿我说情。其实鱼池投毒是江琪干的，他害了你们全家，害了你哥，也害了我。我恨他。哥，江琪不光是你的情敌，他还是邦利集团的竞争对手。他对你和方向的关系是耿耿于怀，每次他喝醉了之后都要折磨方向，他就是个禽兽，个变态狂。这人真是太坏了。那现在这种情况，浩强，你说我要不要去给文平打个电话，让他无论如何帮我们确定一下地铁站的消息到底是真还是假？请他过来吧。所以，我的初步计划是，尽快把那块地利用起来，用事实说话，平息别人说我们公司要破产的谣言，这样别人才有信心跟我继续再合作。郝强，你的思路是对的。现在在别人看来，你们公司就是一潭死水，你要尽快把它搞活。这样，前期工程由我来做。至于资金方面，你也不用担心，由我来垫付。让我怎么感谢你才好呢？先别提感谢，我可丑话跟你说在前面，我的资金也是有限的，你要找银行尽快活动一下。如果因为资金问题，工程做到一半停工，那后果将不堪设想啊。你放心，银行那边已经开始活动了，我会抓紧的。郝强，我一直认可你的为人和能力，我相信这个困难你一定能跨过去。我也相信。张工，您是公司的总工程师，这方面是专家，您看这块地适合建什么呢？董事长，我说了，你别不高兴啊。当初
公司要参与竞标的时候，我就不赞成了。这块地，地势低洼，下面还有淤泥，不适合盖高层建筑啊。这块地的成本已经严重超出了你们公司的预算。现在我们必须合理的利用每一方每一寸土地，发挥其内在的最大价值，这样才能盈利。现在连高层建筑都不让建，那怎么收回成本啊？如果建小户型的高档住宅区呢？这个倒是可以，可是地理位置偏僻，高档住宅恐怕很难销售吧。另外，一旦遇到暴雨天气，这块地很有可能会被淹掉。张工说的没错，我们都干过销售，应该很清楚，这块地建高档小区是很难卖出去的。那不然建工厂、出租厂房怎么样？那更不可能。当初在拍卖这块地皮的时候，对用途就有明确的规定。这块地是属于商业混合用地，不是工业区。建工厂，政府是绝对不会批的。再说了，这块地离市区也不算太远，如果建工厂，会对市区的环境污染造成很大影响。老强，这建高层不行，建高档小区呢又不好销售，建工厂厂房又不让，那我们可怎么办啊？你有什么意见？浩强，你们怎么来了？说实话，我真的不相信这么大一片地，就刨不出一块金子来。世上无难事，只怕有心人。只要你肯下定决心改变这里的现状，别说在这里刨出金子，很有可能会把这里变成一座巨大的金矿。对啊。就算没有什么金矿，哪怕有个煤矿、油田什么的，我们就发了，对不对？浩强，你都在这里待了一上午了，考虑好了没有啊？这块地挺有意思的，远看是块荒地，近看还是块荒地，地下全是淤泥，挺适合种庄稼的。种庄稼？你花20个亿买来的地拿来种庄稼，是不是有点太任性了？不过你要是真拿来种庄稼，我倒是想看看，这块地的麦子结出来是不是金的，稻米是不是银的。我要真种庄稼，政府会不会给我补贴呢？会，不信你试试。邦利集团这么多年都在搞房地产，我也没打算把它转型成农业。嗨，玩笑归玩笑，在我看来啊，这片地真的没什么价值。就算在这里建设那种综合性的社区，有住房楼，有学校，有医院，有商业区，一切都有。但是，毕竟这里离繁华的市区太远了。这里有的，市区都有；这里没有的，市区也有。如果建设成本比市区还要大，房价跟市区差不多的话，如果是我，也不会在这里买房。也就是说，我们最主要的问题，不是建不建高层，而是把房子盖好以后，怎么卖出去。没错，如果想要把房子卖出去，我们就得让人看到它的增值空间。可是你看，现在政府也没有任何动作，地铁也没有开通到这儿，我真的看不到有什么增值的希望。这就是为什么所有人都称这块地为烂地的原因呢？因为这儿鸟不生蛋，兔子不拉屎。你看看，一天到晚连个鬼影都没有。说白了，也就是没有人来。那我们就想办法让更多的人来这儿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是不是已经想好了什么？
我要在这里盖一座城，一座既可以玩也可以住的城。在这里，你可以是游客，也可以是居民，可以养老，也可以度假，怎么样？就好像是一个带有异域风情的小镇，即使不出国，也能领略到国外的风光，让大家流连于此，长居于此。听起来就挺让人向往的，我自己也感觉挺浪漫的，住上去更是舒适无比。文平，你说呢？这个理念好，以旺代旺。现在已经有很多商业地盘这么搞，并且很成功。可是，要建这样一座带有梦幻色彩的城镇，成本很高。没关系，只要可行，就会有人想抓住这个机会。我们公司资金不足，可以和其他人联手，共同开发这个项目。我觉得行。那我们回去以后马上研究一下，写一份计划书，然后再来一个招标会。你说呢，文平？我觉得挺好的。那还等什么？回去干吧！标高基础顶是3.110，这边的基础顶是2.700，应该就没什么问题了啊。对了，陆哥，我这次开招标会，你不会介意吧？我怎么会介意呢？你多招几个合作伙伴，对我来说没什么坏处啊。我还能多认识几个朋友呢，以后还多条后路吧。董事长，哎呀，陆总，您也在呢，没打扰你们吧？没事，戴总好。你好。我今天呢就过来坐坐，没什么事儿。你们有工作谈，我先走了啊。走了。我送送你。哎，刚才说什么来着啊？你忙你的，不用送。走了，戴总。再见。再见。拜拜。拜拜。坐。啊，不做了，一会儿有客户要来，我得接待一下。2件事儿，招标计划书我已经写好了，你赶紧看看有什么问题。一会儿再说。还有吗？子公司服装厂上季度的报表送过来了，你看一下吧。通过报表来看，上季度销售业绩不太理想，抽空你去了解一下情况吧。行，那我先回去了。爸，找我？邦力集团召开招标会的事，你怎么看？爸，让他折腾去吧，那块地根本就没有价值，他在上面撒泼打滚也折腾不出2两土来。招标会的内容你知道吗？我既然不参加，去看它干什么呀？这个你看一下。怎么样？有什么想法？以旅游业带动房地产，这小子居然能想出这招来，看来我还真是小瞧他了。既然你也知道这种办法有它的绝妙之处，那其他的地产商、承建商恐怕会跟你一样有同样的想法。哈，还在坐着呢，感觉一天都没动地方。对啊，我一天都坐在这儿想你呢。你去哪儿？倒杯水喝。
我上去躺会儿啊。嗯。沈浩强这种想法，如果能够实现的话，那个皇帝还真有可能被他干起来。一旦成功，皇帝将变成黄金呐。爸，放心吧，他就是搞起来也赚不了多少钱。那块地的成本有多高，您是知道的。你不懂，这些问题一旦被沈浩强解决了，他就算是1分钱不赚，也是个赢家。他赢得了名誉和地位，这才是最宝贵的资源和财富。太好了，没想到今天收获这么大，竟然有4家公司都过来参加竞标。商场嘛，就如战场，在利益面前，没有永远的朋友，也没有永远的敌人。那接下来你打算怎么办？难道4家公司你都给他们发标吗？想听真话吗？当然。说实话，我不想跟任何一家公司合作。当然，陆哥除外。你想想，我们费了这么大的劲，付出了这么多，现在好不容易有把握把这块地盘活，我怎么舍得跟别人分这块蛋糕呢？可是我们现在资金不足啊，如果按照你的构想来开发这块土地，我们暂时真的拿不出这些钱，没有这个实力啊。反正先不着急发表，让我再想想。好吧。哎，对了，服装厂那边情况怎么样？我已经了解清楚了，可能是受到整个服装业大气候的影响。不光是我们服装厂盈利受到影响，就连北望服装厂也是一样的。我知道了。喂，浩强，我告诉你个特大的好消息，你可千万别激动到晕倒。哎呀，你说吧。我拿到红头文件，说你现在手里拿那块地真变成风水宝地了。就这么跟你说吧，之前潘伟跟你说的，要在附近建地铁站的消息，已经梦想成真了。啊，真的？太好了，真不枉费我一片苦心。哎，好了，就这样，先挂了啊。玲玲，告诉你个天大的好消息，你千万挺住啊！什么好消息？刚才文平来电话说那块地要开通地铁站了。真的假的？真的，批文都下来了。太好了！如果真是这样的话，那这块地不就成了风水宝地了吗？我们就可以实现你的一切构想了。那这样的话，公司就有救了，是不是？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浩强，太好了！玲玲，谢谢。戴玲玲，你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你要护着他是吗？你心疼了是吗？你凭什么打他？凭什么？就凭他勾引我老公！戴玲玲，你个狐狸精！喂，你是不是疯了？尚强，你以为他跟我动手是吗？好啊你，戴玲玲，你可以啊你！我之前不是没警告过你吗？可是你自己不听，今天打你这一巴掌，你活该！你要是敢再有下一次的话，我绝对不会轻饶你。我没关系，
你去看看他吧，别让他误会了。对不起。那是你爸留下的。刚才的事情，你听我解释一下。我不听。你以为我是瞎子吗？你以为我没看见吗？邵强，我一而再、再而三的忍耐你，你们太过分了。沈浩强，我现在就命令你，把那个贱人给我开除！我跟你说话，你听到没有？你今天要是不给我个答复，我就再回去扇他。咱们俩结婚这么长时间，你心里还对他念念不忘，你考虑过我的感受吗？开不开除他？好，我现在就回去，我要让全公司的人都知道他是破坏我婚姻的第三者。我看他还有没有脸在公司待。你闹够了没有？你怎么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？这么不可理喻！你不怕传出去别人笑话你吗？笑话？我早就是个笑话了。沈浩强，你拍拍你的良心，要是我给别的男人擦眼泪，你心里是什么感受？邵强，我恨你！王笑，怎么是你啊？来，上车，我送你。你说什么？真的要建地铁站？从哪儿得到消息？规划局的批文都已经下发了，我亲眼看到了。这次这个消息千真万确。想不到我们这次偷鸡不成18米，白白便宜了沈浩强。出去啊！我说你给我出去！太过分了，他怎么能这样对你呢？好在你们也是夫妻一场，他也太没有人性了。一切都是我自找的，要么就认恨我。黄笑，你不能再这样下去了。你这样下去的话，只会让江琪变本加厉地折磨你。如果他非要跟你离婚，如果要退彩礼钱，我们来帮你想办法。这样，我回去跟浩强说，他一定会帮你。不，这个事儿你千万不要告诉浩强，我已经给他添了够多麻烦了。大不了跟江琪打官司，我就不相信法律制裁不了他。打官司，就算赢了，又能怎么样？江琪那个人，什么事儿都做得出来。那总不能让你这样受苦一辈子呀。我就是这个命，也就这样了。哦，对了，你最近去看过浩胜吗？他怎么样？他挺好的。
他的事儿你就不用放在心上了，都是江琪的错，跟你没关系。是我不好，我连累浩生。喂，你好。喂，玲玲，一会儿有时间吗？我们一起去工地看看。我现在手上有工作没有处理完，我就不去了吧。一会儿还有个客户要来，我得接待一下。行吧，那你先忙，拜拜。董事长，这是戴副总让我交给您的，请您过目。你去吧。怎么样？在里面一切都好，有什么需要的吗？你跟我说。谢谢你啊，文明哥，我在这儿一切都好。家里人怎么样？家里你就放心吧，一切都很好。你哥说了，他这几天有点忙，过几天来看你。哦，对了，你有没有见过芳香啊？她怎么样啊？见过，但是不太好。是不是江琪那个变态狂又虐待她了？他正在跟江琪闹离婚呢。离了好，离开江琪那个王八蛋，早点脱离苦海。哎呀，但是离婚这件事情不是那么简单。怎么？江琪威胁他了？一言难尽啊。芳香太可怜了。都是我不好，这一切都是因我而起。如果当初我不去大闹他们的婚礼现场，江琪也就不会把对我们的怨气发泄到芳香身上。浩生，你不要多想。江琪心胸狭隘，人性难移，就算没有这样的事儿，他也不会善待芳香的。文明哥，哎，我在这里边帮不上芳香，我哥那儿呢，嫂子又看得紧。你如果要是有空的话，去帮帮他，好吧？可以。芳香让我替他跟你带句话，向你说一声对不起。哎，说对不起的人应该是我才对。你要见到他的话，告诉他，以前是我不对，是我误解他了，老生他的气。可现在我一点都不恨他，我希望他每天都过得开开心心的。好。大家，你说经历了几番周折，终于成功了，祝贺你！是我要谢谢你啊，陆哥，感谢你对我的支持。客气。哎，吃菜。阿佳，这个事情啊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全力以赴的支持你。不过，咱这话说在前面，咱们先小人后君子，一定要做到公事公办啊！没问题，有问题的话，咱们随时沟通。好，来喝。喂，玲玲，怎么了？行，我马上回来。董事长，坐。说说有这劲。董事长，是这样的，王董事长在的时候呢，让我们扩大服装厂的规模。于是我和工作人员一起考察，在南兴投资一家服装厂，与他们共同合作。这个事情我知道，说重点。最近几天，我们跟南兴服装厂一直联系不上，
我也亲自给那个厂长刘德打电话了，可是他已经停机了。我们觉得这个事情不大对劲，就连夜赶过去了。到了那儿才发现，那个工厂已经人去楼空，厂长携款外逃，不知去向。报警了没有？报了，警方说刘德是前天晚上乘飞机逃到国外去了。这个服装厂我们投资多少？2000万。收回来了没有？我们现在收回成本500万，厂里的货物大概是200万，但是他们拖欠了大量工人的工资。我听说这个刘德在潜逃前也骗了其他公司好多钱。董事长，这件事情是我处置不力，你怎么惩罚我？我毫无怨言。现在还没到追究责任的时候。这件事情继续由你负责，全力配合警方。另外，把经济损失降到最低。您放心，我一定把损失降到最低。那这件事情对我们的服装厂造成的影响大吗？董事长，戴总，还有一件更麻烦的事情。更麻烦的事情？是这样，刘德帮我们服装厂谈成了一笔业务，前面几笔订单发到国外，没有任何问题。但是最近的一笔，服装已经发出去了，但是对方却说没有收到货物。这批货价值多少？2800万。2800万，这明摆就是一场有预谋、有计划的诈骗行为，这是经济犯罪。不行，董事长，我觉得一定要报告警方和海关部门，追回我们的资产。你们也太玩忽职守了吧！2笔业务造成几千万的损失。董事长，这件事情是我办事不力，但您放心，我一定尽全力挽回损失。我知道你现在很惶恐，但事已至此，惶恐没用。我希望你自己负起该负的责任，将功补过，努力追回货款，将损失给我降到最低。好的，我去想办法。等等，这件事情你从今以后千万不要张扬，我们一定要把影响控制在最小范围。明白了。浩强，我很担心这个问题如果泄露出去，一定对我们邦利集团造成非常大的影响。我们要尽快想想办法，妥善处理好服装厂的问题。其实你我都很清楚，货物和钱追回来的希望非常渺茫，损失了4000多万，这对服装厂来说，真是致命的打击。对，你怎么了？不舒服吗？没事。是生病了吗？就是胃不舒服，没事。要不要去医院呢？不用了，就被刚刚那事给气的。那你等着，我去买点药。哎，不用了。芳香，你怎么来了？浩生，我是专门来向你道歉的，是我害了你。说这干什么呀？道歉的人应该是我才对。以前对你一直有成见，态度不好。对不起啊。算了，过去的事就让它过去吧，我们都不再提了，好吗？哎，你来看我，如果要是让江琪知道的话，那你岂不是又没好日子过了？浩生，你比从前理智多了。洗心革面呗。你也不要内疚。大妈跟浩强最近来看过你吗？我哥常来看我。现在公司已经摆脱困境了，一切都好。你在里边也要注意自己的身体，如果有什么需要，你就要告诉我，好吗？嗯，你也要保重啊。如果要是实在过不下去的话，干脆就离了。江琪这个变态是没人性的。以后你还会受更多委屈。浩生，
别说。时间到了。浩强，浩强，真的不用去医院吗？不用，药买到了。买到了。给，来，慢点喝。再喝一点。王副总，您来了，董事长在办公室。你来了正好，那我去工作了。你等等，你走什么呀？你刚才什么意思？王副总，怎么了？王副总，你打我干什么呀？你少跟我揣着明白装糊涂。我为什么打你，你心里清楚。等等，你告诉我，你为什么打他？我为什么打他？你心里应该比我明白吧？我明白什么？在这无理取闹。董事长，你不要生气了，我先去工作了。不说清楚，谁也别走。小慧，靳秘书跟你爸跟了那么多年，兢兢业业、恪尽职守，你不问青红皂白上手就打，凭什么？他的工作就是给你们看门望风吗？你说什么？王副总，您误会了，我真的没有那个意思。小慧，你真的误会了。刚才是因为浩强他胃太疼了，所以我没有办法，我去买了药回来。你来的时候我正好在喂他吃药，就是这样，没有什么看门望风的事儿。那可真是辛苦你了，还亲自跑去买药。就算我们家浩强胃疼，也轮不着你吧？作为一个秘书，你连这点事儿都没做好，打你一巴掌，不算过分吧？小慧，好了，别说了，你们都出去吧。出去！搞清楚自己的身份，否则下一个挨耳光的呀，就不一定是谁了。浩强，你没事吧？小慧，我奉劝你啊，得饶人处且饶人。就算是你不考虑别人的感受，也请你顾及一下自己的身份。要是严重的话，我送你去医院吧。不用去，你要没事的话，就赶紧回去吧，我歇会儿就好了。我知道我刚才做的不对，可是我也没有办法，我现在就是控制不住自己的脾气。医生说了，怀孕的人就是容易脾气暴躁。医生还说，如果我要是再胡思乱想的话，可能就会得产前抑郁症。浩强，为了咱们的孩子，你能不能让那个玲玲离开公司啊？我看见她就烦。公司正在多事之秋，正值用人之际，我不可能会开除她。再者说，我跟她就是工作关系，其他什么也没有，我怎么开除人家？好，那不开除也行，你得答应我，除了工作上的事儿，你不许多跟她说半句话。要不然，我真得了产前抑郁，回头跳楼自杀了，孩子也没有。哪头轻哪头重，你自己掂量吧。哎呀，卢总，您就别来回走了，赶紧想想办法。客户取消订单，车间停工已经2天了，再这样下去，这员工非得炸锅不可。我这不是在想办法吗？这样。通知各个车间主任，2点钟到会议室开会，安抚一下员工情绪。这个时候千万别出什么乱子。啊，还有，通知财务把这个月工资赶紧给员工发了。
我呢，赶紧跟销售部落实下订单的问题，让厂子赶紧转起来。行，我马上就去通知。你想要什么我都可以给你，但你想让我离婚，想都别想。你和他不是已经没有感情了吗？为什么不离婚？有些话我说过，就不想重复第2遍了。我喜欢什么样的女人，你已经很清楚了，以后不要再问了 ，OK？ 我还有事儿，再说吧。领导，邦利服装厂那几个客户取消订单了吗？当然了，少帅您下令，杜哥出马，还有几个客户敢跟邦利服装厂合作，他们现在就剩范总1个客户，马上他们就要变成0客户，倒闭关门。范总那批服装退回去了吗？少帅，事情是这样的范总说了，让他们退货返工，折磨一下邦利服装厂，范总是愿意帮这个忙的。但是，如果要明目张胆的把他那些工人全给挖过来，范总就有点犹豫。用他的说法，是他这个庙太小，容不了那么多罗汉。他既然这么不识抬举，就让杜哥教教他怎么做人。另外，去邦利服装厂找几个能造反的人，把他们闹腾起来。得令。少帅，我就问一句那个服装厂其实就是邦利集团微不足道的一小部分，他们使这么大劲儿，值得吗？这个你就不懂了。我就是要折磨他们，不让他们过上好日子，让他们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，东墙倒了扶西墙。另外，就做这些还不够。我听说王小慧的肚子已经鼓起来了，要让沈浩翔两头顾不上。他们的企业规模和给我们的订单都不算很大呀。现在是非常时期，这个客户是我们唯一的客户。之前有几笔大订单，不知道为什么突然全部反悔。这个客户虽然单子小，但是没有他，工厂就会停工，工人就会跳槽，到那个时候，工厂就彻底瘫痪了。那我们的服装厂跟北旺服装集团有没有合作关系？二位老总可能不太了解，这个服装厂是王董事长生前的时候从朋友的手里接过来，所以一直都有自己固定的客户。集团公司的发展方向是房地产，所以这个服装厂就没有往大发展，跟这个北旺公司没有什么合作关系。我知道了。这样吧，你一定要安抚好工人的情绪，不要让有的人趁虚而入，在这个时候把工人给挖走了。剩下的事情交给我和戴总就好了。好了，董事长您放心，我一定安抚好工人，不让其他公司挖走一个人。行，去忙吧。好的，董事长。辛苦了，陆经理。再见。暂时也没有别的办法了，走吧，浩强。等等。哎，侯总，我浩强，在公司吗？浩强啊，你好，我在外地出差呢，3天以后回北京。你有什么事儿说吧。哼，没什么大事情，就是想喝你的茶了。你不在北京的话，那咱们改天再约呗。你小子别哄我开心，是不是遇到什么问题了，或者是遇到什么困难了？没有，就是想你了。那好，回京以后给你打电话。好，拜拜。郭总不在北京，要3天后才能回来。3天后回来，可是工人等不了那么久。哎，周总不是也有服装厂吗？要不找他想想办法。是啊，怎么把周总给忘了？喂，喂，周总，我浩强。哎呦，浩强，有什么事儿吗？您在哪儿？说话方便吗？啊，我在服装厂呢，你说吧。您要是有时间的话，我过去一趟，咱们见面聊。有时间，
你过来吧，我等着你。行，我马上过来，再见。你好，现在我们商场正在搞店庆活动，很多商品都在打折，像这些高档衣服，最高可以打8折，能优惠不少钱呢。这些都是今年的新款吗？是的。麻烦您帮我拿一下。好的。